加上就是我们很多舞是从摇开始，是摇起来、动起来，然后就是我们节奏感很强。就是有点像 maybe 像台湾的那个原住民，就是那种就是完全是节奏感那个 free 那个感觉，所以跟台湾那边差蛮多的吧。我来自圣卢西亚，圣卢西亚在哪里呢？在加勒比海，中南美洲的加勒比海。我们家乡四面都是海，所以来到这里就是很像家人的感觉，就是真的。我从我家到海边大概走路15分钟。就可以到得了，这是蛮棒的。现在的天气蛮热的，对不对？其实跟我家乡蛮像的，因为没有像一个台北市这么闷。对，因为我们小岛，所以风吹过来是非常凉快，非常舒服。我们的主要的行业是旅游，我们是一个观光客的国家，就是很多从英国、美国、加拿大、全球就会来我们家乡去度假，去逛，去 enjoy 那个 sunshine。My name is Carol Victor. I'm from the island of Saint Lucia, a diplomatic ally country of Taiwan. I am a singer, entertainer, and producer, and I live and work in Taiwan. And today, I want to share my story with you.哎呀，怎么了？Come on， 不要乖了。等一下，我知道，等一下。因为在做编曲，在做音乐的时候，设备突然就是有出噪，就是莫名其妙。像现在它就是没办法连接，所以我的 speaker 就听不到。放一包怪怪，他觉得怪怪。我是之前可能去别的录音室就看到这包，而且我上次看到一家这么小的，它大概有5到6包。我想说你喜欢吃那个，我可以吃吗？他说不要吃。我说为什么？他说这个是放着。然后当时觉得。好迷失，就是怎么那么会相信这种东西啊？可能要重新，因为今天6月1号吧，可能要重买一包，要重买一包嘛，每个月买一包嘛。对，我还有跟他说只能买绿色的，因为就是每一个颜色它都有它们不同的功用，所以有时候我跟他说就是一定要买绿色的。好，我们的公司在2022年的8月5号创立。当初为什么要创立的？因为是我刚好离开就是前公司，然后我其实不想要再又依赖别的公司，或是当时也是可能找不到适合或者是信任的公司。那想说，不然就自己来，自己先开公司看看。有一点太做作，就是有点我在翻唱歌，所以我就是拍在录音室的那个感觉，就是很自然。在这边吗？对，真正在录这首歌的感觉。难怪我想说，你为什么要把东西放我桌上？对吧？放什么东西？卫生纸。而且再加上我那时候我刚申请那个台湾的就业金卡，就是 Gold Card。那 Gold Card 的你就是代表你有在台湾合法可以工作，然后如果你有开公司的话，你如果1年的收入有超过什么金额，你的税率就是要缴税比较低。他想说试试看能不能先不要缴少一点税啊。我觉得就是很自然的感觉，对不对？比我们上次拍的那个。对，而且我一直看镜头，我觉得有点太油了。影片都要上架，可能放在 IG、YouTube 等等。这2年就慢慢的就是开始累积
演出的经历，然后是一些合作的 partner 等等。然后今年很开心很顺利就可以找到 Bomi 就是新的经纪人。那我们这样是接近3个月开始合作。然后当初怎么会想到 Bomi？ 因为可能在某个场合就看到他，然后发觉还是非常有能力。这个人其实如果有合作的机会，应该是会蛮不错，蛮顺利。那当初我也开心他有愿意，他也愿意。这不是我第一次跟外国人合作，然后后来就有机会就是进到一间就是经纪公司，那他因为是有在从事婚礼商演的部分，对，所以我一开始接触伟哲的时候，其实是以另外一间经纪公司的经纪人的角色，然后他是我搭配的老师里面的其中一位，对，然后其实对他印象蛮深刻，是因为我记得那时候我刚进公司的第一场活动，就是一场很硬的活动，就是我们是在嘉义，然后你还记得你跟我讲的第一句话是什么吗？不知道我说什么。那时候在嘉义的时候，有一个阿姨，她拿手机要叫你跟她的朋友视讯，然后你就不想拒绝，但是又不好意思拒绝，然后我就去前面帮你挡说不好意思，因为我们要开始练要彩排了，可能没有办法。然后你就这样走到我旁边，然后就是这样拍了我一下，就说哇，你反应很快耶，我喜欢。我想说哇，这个外国人好酷哦。然后前面还有一个荧幕，就是对，也有错。哪个？你说那个最前面的时候，荧幕的哦。AI 也没办法100%当然还是我们人的。好了，好，还有昨天没发。OK， 对你当时我在怎么开始就是踏入就是音乐圈或是在演艺圈？其实那个故事蛮有趣，就是蛮妙的。就是一开始来台湾，当然是拿奖学金来台湾读书，就认真读书，而且就是我妈这边就是会给压力说，哦，你过得怎么样 ，OK 吗？等等。然后莫名其妙有一次陪我朋友去一个餐酒馆，因为他的生日要庆祝他的生日，然后当天好像有一个唱歌比赛。然后他就说：“拜托你，是我的生日，一定要去唱啊！”然后唱完之后，好像那边的负责人还是老板，他就可能对我有兴趣，就说：“哎，我认识一个在台湾的一个经纪人，他应该是他想要就是那种像你这样的外国人会唱歌，而且你唱歌很好听啊。”然后说 OK， 然后当天那个比赛我好像得奖了，就是第1名，然后可能是那一天免费的，就是免费的，我跟我朋友这样子，然后就开始慢慢的接触到就是线上的活动，开始接什么爵士的 live band 或是婚礼或是为爱的场。然后我原本背景是在我的家乡，已经在演唱。我那时候其实离开台湾之前，我有创一个乐团，可是来台湾就是要先把那个梦想停下来，然后再好好读书。所以一开始我在台湾接触到一些活动跟演出，我没有跟我家人说，因为我就怕他们担心说，哎，我们不是送你到国外去认真读书吗？在那边唱歌在干什么事情？哎。老板，现在去吃饭，就是前面有一个自助餐，超好吃的，而且蛮便宜的。好可爱的哈！谢谢。今天简单的菜，就鱼，先吃鱼，很少吃，一点点肉，然后高丽菜，南瓜，就这样，真不多。
然后他们那个汤是送的。台湾一般的自助餐的特色是什么吗？除了菜、环境的部分，电视台一定是播新闻。每一家一定会播新闻。就几乎每天吃大概不同家的，所以今天吃自助餐，明天可能吃印度菜啊，后天吃拉面哦，或是意大利面，就是每天不一样，因为这附近的选择也是偏多的，对。然后靠近那个大学有更多选择，所以还行不错。因为我最近要拍宣传，所以比较清淡一点，跟平常可能会比较油，选比较多的菜。那说不习惯的菜，应该几乎都是那种鸡心啊，什么猪耳朵啊，什么内脏之类的，不敢吃。因为我们家乡第一个是很多人不太吃，我妈也不吃，然后因为宗教的关系，有一些不吃那些东西，所以就有从小有这个习惯，所以长大也觉得哦没关系，不用碰了。刚来的时候，是一种要一个一个要探索，要 explore。那来到台湾吃台湾的那个炒饭，我觉得为什么跟家乡吃的那个炒饭不一样啊？那来到台湾吃台湾的那个炒饭，我觉得为什么跟家乡吃的那个炒饭不一样啊？因为我们家乡的比较甜，然后里面好像没有蛋。然后还可以加番茄酱。我如果在台湾的餐厅订那个炒饭，然后加番茄酱，很多人会觉得，这个人在干嘛？奇怪吧？对，那就是所以来台湾的时候，就慢慢去试看看吃。刚来的时候真的很紧张，因为也不知道我如果选了这个，那会不会很贵？那如果很贵，不好吃怎么办？很后悔。可是如果你选了这个好吃。偏贵没关系，就是好吃，所以每一次就是一种探索，好像一个小朋友在选在玩。我觉得跟其他的国家现在其他地方没办法，因为他们的菜单已经定好了，你就选这个，不好吃你就没办法，就不能吃。可是自助餐如果你加到一种菜你不喜欢，没关系，还有其他还可以吃得到，所以算蛮方便的，我觉得蛮方便的。嗨，来了 ，Hello， 好看发了哟。今天很热，对不对 ？Yeah， 你发的。是你喝是冰的还是热的？水威是热的。Yeah。今天起来，今天奶愛學法。哈哈，太久没有讲了哈。对，太久没讲。奶，不是奶，不是牛奶的奶，奶。它有一个，你要把这里挤上去，奶。放弃你的脸，就是你要把这边挤上去的感觉，有一个奶。Oh yeah, this。你记住那个位置吗？稍微后面一点。哇，天哪，第一个字就这么挑战。太久了，快1年了。去年8月，对，接近1年了，合理。太久没做了。好像有一件事情我还没做，就是要送你我去年这张专辑的 Departure。哦，有我的名字呢。有小树老师。哦，谢谢。是小老师。然后今年我要办演唱会，然后专辑里面有一首歌，我想要翻成客语。我要把里面的一首歌《Loving You Is Easy》它的副歌的歌词跟那个 bridge 翻成客语，因为我相信有那些客家的粉丝、客家的朋友们来我的演唱会可以听到就是这个 surprise 小小的 surprise。按点心。对，就是这首歌。Loving You Is Easy。
注意你黑暗简单。OK， 哦，这样可 OK 以吗？可以。它有一个嗡的感觉，有一个鼻音在嗡。哎，差不多去年没7月嘞，係嘛？去年哦，对 last year，对，没错，7、8月的。哼，又去下來做嘅世界客家博覽會嘅晚會嘅演出，其中嘅其中一個懂英文啊，正經講懂英文嘅學生嘅，而且我們就只透過音檔嘛，冇正經學習，完全是用我的音檔教學，然後他就已經表現到蠻緊張。就我演出給你這樣補張見面，演出前2小時，对，幾乎。前2點鐘才有看到你。啊，其實小可創本來談，音本來談，啊對佢有二胡嘅素材，佢就問講，做乜解咁安尼講？我有好多一條山歌，做乜解山歌？哎呦，我嗰條係乜意思？講哦，嗰條係戲詞，冇意思。佢就哦了解，佢就有動到佢，因為佢聽唔識，佢冇了解，就全部配起來。配起來佢係咪有問題啊？想講，冇辦法一扎是合符嘅多，就像我講我第一嗰條戲詞係乜意思？懂音真很好學。我们试试看。这边原本是唱台语、闽南语的，然后现在改成客语。我会看你我一去，我永远踮伫你的身躯边，伫你快乐悲伤的时阵。2020年的时候，可能疫情刚结束。有一个音乐老师，一个钢琴手，常常跟他搭配。那他就推荐有一个音乐季，一个客语音乐季。那时候其实跟客语没什么接触过，我是可能听到什么客家人的开玩笑，那时候也听不懂为什么说客家人怎样，我说 I don't know, I don't get it。反正那时候我就去参加那个演唱会，那开始学客语歌曲，那就发觉好像蛮有趣，就是没有想象的这么难。因为只要是我在学外语的时候，其他的语言的歌，我如果能够把那个罗马拼音拼出来，然后可以念，几乎是可以学得来。那时候就觉得蛮好玩的，因为我从那时候就开始研究客家人的文化，就是为什么来到台湾啊，简单，简4声，简单2声。按也是4声，3声。那吃到对比来讲，点都有一种优势。搞客家话的时间，但是因为他们没有办法理解部分文化嘛，所以就是纯粹用音调。不过配音配的时间，下本地你就都在脑都懂章，然后有些音大概跟他讲一下，其实他都可以把那些3母音啊、双母音啊、短促音啊，或者是那些高入低入，他都可以抓得差不多。就是感觉就是很厉害、很标准，而且非常细腻，就是每个点就是会注意到，然后就你可以再多夸点，多细腻。那天草为云久留的呀身边，对，叮叮叮叮哒哒哒，呀也要鼻音哦，呀身边。哦，这个你就讲得很好。呀身边，爱听草为呀身边，这样吗？哦，好长哎！听草为，你自己写的，你自己改写歌词。继续走2公里，往东南走提顶大道2段昭基湖路前进，继续走3公里。现在我们在往芦竹的路上去，今天是一个表演。那今天他们特别的农有机，可能是像一个晚会，然后好像是户外的活动，所以有点紧张。因为如果像这样的天气的话，我希望没有下雨。我上次到桃园区也是一场活动，然后从头到尾就一直下雨。可是我觉得是不是那一天唱的好听还是怎么样？可是观众没有离开过，他就好好带个。对，参与上，然后乖乖的听我的演出，我觉得好感动。
那我通常接到的活动很多类型，比如说年初的，因为是尾牙季，所以很多见都回啊。那尾牙之后就春酒，所以很多公司办他们的尾牙，就是会邀请我，或者我跟乐团一起去演出。那一整年下来，很多婚礼。然后婚礼的部分就是到处都会接到比如说高雄、台中新竹花莲都有去接。然后婚礼的部分，他们有些新人，他们特别要，比如说爵士风格，那就是我就是蛮适合这种风格。然后还有可能有特别的指定曲，比如说中文歌等等都会去唱。再来有一些，比如说市政府办的活动，就像今天应该是这种应该是哪里？是桃园路主厨，然后看那个主办单位是那个农会的，对，所以是蛮酷的。那低频帮我减少一点，中频高频多一点，谢谢。Chance to be here tonight. Come on, baby, just one chance. Take it to the moon and fly. 外面听得怎么样？生命的是我来。Let's get tonight. 我们在试音看那个整个音乐的 balance， 还有歌声的 balance， 就是要调就是中音、低频、高频等等，然后就是不用唱完整的歌，因为歌已经熟悉，就是要看现场的音乐或是歌声的 balance 是怎么样的，就基本是这样子。然后所以我平常就是我在舞台上就是在听耳机或者是天上的监听喇叭，然后波米可能在观众那边听，就是外面的那个声音是 O 不 OK？ 我们表演单位是大概7点半到8点之间，然后总共演唱4首歌，其中一个自己的创作曲那个 Formosa， 所以蛮期待。然后今天没想到，虽然天气这么早，很多人还是来，所以今天蛮期待。可能第4首也帮你加一点。对，因为前面3首有还好。我毕业那一年就是我想说，可能要在认真想，就是毕业之后的安排。然后就想说，如果我要在演艺圈继续，或者我希望有可以认真做这个职业，我一定需要一个大的一个舞台，或是大的曝光。应该最快都是参加比赛了吧？那刚好是森林之王2这个比赛，2019年，然后我就去海选报名。我其实当年海选我就是通过之后，我有眼泪，就是一哭，就说这是 real 吗？因为通常海选，你可能你不会马上知道你有没有通过，你可能要等好几天，他们可能会发讯息给你，还怎么样？可是我是当下唱完，直接拿那个金卡，直接过关，就说 Oh my God 所以就是蛮精彩，蛮酷。接下来的最后一首歌是我去年的首张专辑，这首歌是我的主打歌，叫做 Formosa， 希望你们能够一样喜欢，一样享受。Let's go。Take a left to right. Come on, baby, just one chance. Take it to the moon and fly. Formosa， 从上面如你生命的带，要把你染出。然后就慢慢在台湾开始接到很多不同的演出或是机会，或是合作机会等等就是一路到现在，是没想到会发生的事情，不可思议的。掌声叫破鼓声！再一次谢谢我们
非常好听的歌声。Yeah. All right. Let's get that hopping motion. Hands up. All right. One jab. Up. Two jab. Up. Up. Three jabs. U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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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慢慢来哦，打那个白点。One jab. Up. Two jabs. Up. Up. Three jabs. 最近拳击一些基本的一些技巧要练好，你才可以，比如说要打踢拳击或是别的，还可以打得一样。Three jabs. 1, 2, 3. One more. 就是因为我以前在做重训，就觉得有时候很无聊，就是 I don't want it's boring in the gym， 就是，然后想要如果有一个跟大家一起上课的一个状态，比较好玩，我也比较想来，我比较常来，因为就是很容易就偷懒，就不去健身房。可是拳击还可以找朋友，而且还有比赛，有时候可以准备打比赛，是蛮好玩的。对。你那个时候是疫情刚开始时候过来的，好，比较你说我现在没有事做，我就来专心来练拳，对，比较闲的时候，真的是，而且那时候我比较瘦啊。是很多人来，一部分就是可能工作压力太大，他们会过来打一打，也是可以发泄，把一些情绪把它释放掉。我可能刚要学习拳击的时候，也是在有一点低潮的一个期间，就是刚疫情的时候，然后就想要鼓励自己突破自己，做一个可能没有做过的事情，而且刚好那时候我想要可能瘦身，就是有可能身材的一个目标。也是拳击有时候其实如果你心情不好，或者是你在思考一些负面的事情，你打完之后就好像没事，就是一种可以舒压更发泄的运动的方式，我是蛮喜欢。Right cross, pull and switch kick. All right. 就像我在高中的时候，就是每个学期考试都第一名，然后我就是就是你一次两次得到第一名，你就不想输，因为有比赛的那个状态，你可以拿出最好的自己，就是反正是最好的样子。那你可能一直跟别人比起的时候，你很容易就会觉得永远不够好，也要跟自己比起来，跟以前的自己比起，看有没有成长，有没有更好。我觉得才是重点。这样的肉，天啊！太工作太累。20秒冲40秒，好，预备 ，and go。可能觉得，因为一个人在国外，其实很容易会有很多孤独的时刻，是孤单的时刻。可是我觉得我没有，我已经习惯了，我不会觉得是不好，因为我比较会担心，因为爸妈现在已经60岁，再过10年他们要退休的时候，我现在赚的钱都可以养他们嘛，就是我有这样的压力，然后可能。在台湾就是当然会有多金钱或是其他来源的压力，可是就是人都说要一步一步的来，就是不能想太多，不能想太远，你可以好好准备，可是到时候面对你就好好想办法处理。就是如果你还没发生之前，你一直在想这件事情，就在浪费时间。对。OK, thank you. 拜拜。辛苦了。对，喜欢糖粉。有。
Oh my god！好久不见。你是刚忙完吗？没有，我们刚刚中午排，科语老师教我课下，你真的很有勇气耶，超级很疯啊！对啊，我觉得怎么突然变成一个客语歌手啊？没有到那，超莫名其妙，没有到那个 level 了。来，我要点请点餐。招牌啊，招牌。你是不是看到任何的菜单上面写招牌都会想点呀？我之前吃那个皮蛋豆腐。哦 ，yes， 皮蛋豆腐。反正这位就是哦我那个以前的室友，然后他现在是总统府表演过的，对，然后那个变装皇后，非常非常厉害，有知名度的。我记得是他有一次生日的时候送给我一个舞蹈课程，就是他觉得我很爱表演，但是我就是一直没有去踏出那一步。然后有一次生日的时候，他就送了我一个学 voguing 舞蹈的课程，伟哲也是在我的就是表演的路上，其实算是很重要的一个转捩点这样子，因为他就是提醒我说，就是要去做一些事情，就是你想做的事情，就是要赶快去做，这样不要再等了，这样，对啊。我在那之前其实是没有跟任何人住过的，一起住过，我就想哦，第一次就要跟一个外国人住，然后就感觉有文化差异这样，我觉得感觉好像有点挑战这样子。可是后来我们住了之后，发现他比我还台耶，我就想说，先生你有事吗？他是一个很节省的人，然后他也不喜欢去浪费任何的钱。我有时候都在嘲笑他说，到底谁才是客家人？我想说，我都没有你这么节俭哎。然后我想说，因为我就觉得说，东西有时候就是拿去丢，他就是会觉得说那东西还可以用。这是一个就是外国人要教我客家的美德嘛。然后好像是有去放在一些化学的东西里面。哦。一开始不敢啊，因为当时当室友他应该知道我。我知道我就说我要吃皮蛋豆腐，他说很恶心，他说那东西是水沟来的，你是说水沟吗？还是什么？就是坏掉的东西，他就就是抵死不想要试试看。我说 OK， 我就也没有想要逼他这样。你知道皮蛋豆腐那个皮蛋的英文是 1000 year egg。然后觉得是放很久的感觉，因为真的是1000 years。对，所以我不知道这个蛋千年蛋啊，就是要怎么到这个样子放，应该是放很久吧，可以放在冰箱半年啊，我不知道，我就乱想，我不知道。然后这第一次吃就是还行了吧，不错。可是我第一次吃皮蛋我吐可是我应该这样皮蛋我没办法，可能有些人的吃法就是会全部 ，Oh my God，No， 不行，违反啊！这 no， 这要抓去关呢，要抓去关哎，什么东西？对。你有看过他？啊，真的。谢谢。这不是谁的哦，不是谁的，这不是谁的哦。我一看到就知道啦，我认得很快嘞。我觉得他是一个很优秀的歌手，因为他在歌词方面、还有音调方面、还有 tone 方面都是平衡的很好，不输那种世界的国际那个天王。希望他说以后像 Bruno Mars 这么有名。哇，谢谢，非常感谢，哦，感动哎，我好像拥抱一下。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谢谢。哎，可以先帮我拍照。哎，到了，来，
看，看一下那个ribbon，你们拼出来吗？好，对，待会再讨论一下，确认那个内容的部分。看一下，这是我们第2次来那个电台这客家电台拍摄。上次是那个大热什么那热什么？等一下，闹热打擂台吗？闹热打擂台。我们今天是要录福气来了。等一下麻烦你们，我们这样就直接上去请人。好，先带你书画。好的。因为这个颜色如果稍微不均匀，非常明显。黑眼圈看得到啊，你看。可以重一点。对，等一下，我还没遮。你就先来迅速，反正就是先介绍它是从哪来，因为很明显，圣露西亚，然后是加勒比海的一个岛国，然后那边有比较多的特色舞蹈跟音乐。伟哲，会懂中文哦。那种？怎么你在看？你怎么那么认真？他在背脚本。伟哲今天有很认真准备他的开场课语。哦，要复习哦。你说很开心，很开心看，我说我来自于哪里？好，我们再一次欢迎伟哲。大家好，我係偉哲，我來自聖盧西亞。好啊，7、6、5、太多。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看《今本嘅福兒女》呢屆節目。今日大家都小介當貼嘅介裏邊佢當未嘈過。大家好，我係偉哲，我來自聖盧西亞。歡迎，很開心可以邀請偉哲來這邊上節目哈。我先簡單讓你給鄉親朋友來講，偉哲其實是10年前左右來台灣念書，對，然後念着念着就留下來了，對不對？沒錯。你也沒有想到你會在台灣待那麼久，完全沒想到，我一直期待畢業那一年就要離開。那為什麼沒有離開呢？對，就可能是緣分吧。我覺得可能剛要準備離開的時候，沒有在唱演出。我可能就在錄節目，而且我覺得很好玩的時候，因為如果是節目的話，就可以到處跑。就像今天來到南港，在那個客家電視台的節目，然後一般的演出，我們很多全台灣的不同地方的邀約比如說上禮拜我在桃園，然後這個週末好像要到淡水，然後就一直到處跑，就是認識到很多不同台灣的地區我的那個客語老師他教我幾句話，那個什麼金本葉愛衝過愛衝過愛衝過什麼什麼歌？落水前，落水前，落水落到那個身邊。有莫擦落，有莫冷落，講點太落，真可憐哦。我有起雞皮疙瘩哎！天哪，就是你的那個共鳴，會讓我覺得你的聲音感覺上可以從很遠的地方來。我是喜歡，我是喜歡，因為我覺得。像客語人，就是在台灣，也許是可能是小群，可是他們能夠團結的，然後能夠自己不斷的繼續努力減長。就像我新住民外國人、黑人，然後在台灣也是我們不多，可是能夠我們一起團結，一起努力，這是有成績。我覺得非常讓我覺得很 inspiring， 就是給我很大的動力，就覺得我可以學他們。应该没看过煮饭了吧？对啊，没有看过你煮饭，好赞啊！
这是我的好朋友 Malaysia，OK， 在台湾跟我好像算一起来的吧，对，然后已经11年。以前很常在家煮饭，就是可能大学的时候，然后可能以后就是工作忙，就是很少。虽然有那个厨房，先用那个咸鱼，所以它的那个 base 就是要是切那些peppers、onions 等等，然后这个弄完之后，我们再去挑战那个green banana。哦，这个是我们家乡的。National dish 算是我们的国菜吗 ？Yeah. 啊，就是鲜鱼粒椒吧，对吧 Yeah. 其实小时候我是不知道为什么它当做国菜，可是如果说你搭圣卢西亚的料理，它一定是第一个出现。你教授妈妈一定要做，但是可能每个妈妈做的味道都不一样。差不多一样，说真的，差不多一样，因为它没到太复杂。这里你刚刚介绍一下，就是他把。Should I add the other ones？ 那我做好一点。嘿，好，我是他的大学同学，今天来当外送小弟，看他忘记买什么就帮他买。然后我从来没有看过 Carol 穿围裙煮饭，今天看起来非常的。对我来说就蛮好玩的。Alright， 我们是跟你一样期待，因为没有在台湾做过家乡的料理。Oh my god！ So let's go！ together。好难形容，它是温的，很像是那种。大概烫青菜加一点调味料的那感觉，我以为它会是很酸很咸的。哦，它可以配面包，加上也是有配面包，还有配什么 bake， 就是炸面料，对。哇，不错哎。我喜欢试试看别的地方的东西，比方说，有的时候我觉得我喜欢。越南的东西我会试试看，或非洲的东西我会试试看。我喜欢吃台湾的东西比较多，因为比较方便。最喜欢的就是牛肉面。你吃过1000 egg 豆腐吗？对呀。皮蛋豆腐。吃过。喜欢吗 ？You like it？ 但他真的很喜欢，我们去吃宵夜，他有时候不吃东西，他就说这里有没有皮蛋豆腐？这里有没有？我说吃牛肉面，他说吃皮蛋豆腐。他要吃一碗皮蛋。我认识他就已经来5年了，所以他就已经会讲一点台语了。台语。那你觉得他最融入台湾的是哪个部分？看，他这个节目可以讲吗？我一直开一样。他开车的时候会。如果前面假设有人就是插进去嘛，对不对？他就说靠北啊，我觉得超赞的，就觉得哇，我的叔叔也是这样子，就很有亲切感，赞，很喜欢刚才开车叔叔。我去你家拜访的感觉，好开心啊！在台湾已经待了10年多，要11年，留在台湾是一个正确的决定，然后。我觉得接下来的这几年会让我更想要留下来。如果有结婚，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就看宇宙的安排，就看缘分。然后就目前是蛮喜欢台湾，就是能够有这么多贵人。我觉得我遇到超多贵人。那时候要开公司，也是一个非常好的朋友帮忙，然后身边都有人出现来帮忙。所以我想说，好，那应该是。还要再留下来吧，你没有后悔啦，你在这里是对。看我爸妈年纪越来越大，他们今年应该60，这个期间不能留在他们的身边，会不会一些不想要有任何后悔感？我也觉得他们。要来台湾陪我，因为就觉得
就是每一次回到家乡，然后就反而会觉得，可能待了几天 OK， 你待了2个礼拜、1个月就哇，不行，我要回去了，因为整个步调、这个速度、这个就爱上台湾的一些点会放大，你就觉得哇，你们太没有效率了吧？哦，你们在干什么 ？Oh my god， 怎么？所以就觉得可能真的没办法回去带。我如果我要回家乡，应该是退休那时候要回去的时候，不然很难，太习惯台湾了。大家好，我是伟哲，谢谢台湾这几年的爱、包容与支持。接下来我决定留下台湾，因为我喜欢台湾的热情，喜欢台湾的食物，喜欢台湾的生活，喜欢台湾整个环境，所以离不开，一定会留下来。谢谢。逃避天边爱结束。好，再一次，结束，再一次，爱结束，爱结束，爱。逃避天边爱结束，来天空会拥挤落地，来身边，定快乐悲伤的世界。I'll be there for you when you fall, be there right if you call. 最爱简单，最爱简单。